美国拜登政府伫咧落任进前定出一项要禁止中国的汽车和卡车卖去美国的措施，相关的程序会由接任的川普政府来处理。另外，川普嘛表示讲，伫咧上任迄天，伊就要成立新的部门——对外税务局，专门来收外国的关税，也佮有其他的税收。 拜登政府伫落任之前通过一项中国汽车软硬体禁令的规定，会有效禁止强要所有的中国汽车甲卡车进入美国市场。美国商务部的部长雷蒙多表示，这是以国家安全做考虑，无希望200万只的中国汽车上路了后，才意识到美国面对威胁。另外，美国商务部目前也当地考虑对中国制造的无人机采取类似的管制。 伫禁止中国汽车甲卡车进入美国市场这项新规定出来进前，美国政府才伫去年9月，为着保护美国无受特定国家连接网络汽车技术的危害，尤其中国汽车制造商想要主导全球联网汽车的市场。 美国提出禁止来自中国甲罗西亚的联网汽车硬体甲软体，其中软体禁令会对2027年的车款开始生效，硬体是对2029年生效。这个禁令也不准中国汽车伫美国车路顶面进行自动驾驶的测试。总统拜登13伫国务院发表最后一届外交政策演讲的时，针对甲中国伫咧抢全球经济强权的这个战争，表示美国袂甘愿做第二。 It was inevitable that China's economy would surpass ours. According to many predictions, that would happen by the year 2030 or shortly thereafter. But we in this room said no. If we make the investments in ourselves, we protect our workers and technologies, that will not happen. Now, according to the latest predictions, on China's current course, they will never surpass us. Period. 上尾版本会等特别上任的川普政府来确定。另外，后任的总统川普14表示，会伫宣誓就职的迄天成立新部门——对外税务局，负责收来自外国的所有关税、税费甲收入。伊伫社群媒体表示，透过两者无力的贸易协定，美国经济为全球带来成长甲繁荣。 同时间煞对家己扣税，会对迄寡透过贸易对美国这边趁钱的对象收合理的费用。中国是全球第2大经济体，会面对甲美国的贸易紧张的情势变严重的情形。根据路透社对64名经济学家所做的调查，中国2025年国内生产总额的成长可能放慢到4.5%，2026年进一步放慢到4.2%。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译。